家好，我是 Vernice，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是我第一次做 Q&A 的影片，我在 IG 上面有问了我的朋友啊，问了我的网友对 Norwex 产品有什么疑问，所以我整理了大家的问题，最多人问问题我就会在今天的 Q&A 做一个解答。OK， backlog 是什么？是最多人问的。 backlog 呢，其实它是 Norwex 一个独有的技术，它把这个技术放在这个布的上面。有发现到古代人他们都很喜欢用银来做容器，来做餐具，原来是因为银做的容器拿来装水、装奶或者是装汤水，可以久放，而且不会发霉，也不会发臭，也不会发酵。银它可以抑制细菌生长，还起了杀菌的作用，也就是说细菌没有办法在银上面滋生，所以他们就把这个说法放在试试看，放在 Norwex 的 microfiber 布里面，那就是布的微银剂。经过多次的研究显示是行得通的，这个微银剂有着自动净化的功效，它可以在24小时内净化真菌、霉菌还有细菌的气味，前提是必须要跟着正确的指示来照顾布，所以背后就是在布里面的微银剂。OK， 微银剂会跌出来吗？其实在布里面的微银剂它是怎么样制作的？它其实是 OK， 就好像我们 order 一杯咖啡，可是当那个人送来给我的时候，发现到他加了奶在里面，然后我就跟他讲我不要奶，所以他没有办法从这个咖啡里面把奶拿出来，对吗？所以微银剂的意思也是这样子的，就是他已经把微银剂和 microfiber 的纤维已经混合一体了，所以它没有办法把微银剂拿出来，所以微银剂是不会掉出来的。为什么说可以抹走细菌？ OK， 抹走细菌，其实 Norwex 它一直有推广的就是可以抹走桌面上的 99% 细菌，其实这个呢是经过了实验证实的， Norwex 的 microfiber 布来抹走 99% 的细菌，因为 Norwex 的 microfiber 它制造的时候它是用一条很细很细很细的 microfiber， 那个 microfiber 只有我们头发的1%的细度，所以你可以想象它多细多幼，它的幼度就可能是一个蜘蛛网的感觉，就是一条蜘蛛网，所以它很幼很幼，它把它织成了一片布，它不是用短短的毛然后编起来的，它是用一条然后编着下去没有断的一条 microfiber 制成了一片 microfiber 布，所以这个 microfiber 布很幼很细，所以它在抹东西的时候它就可以把很幼很细的细菌也把它带走，它可以抹走 99% 的细菌，再来就是它不会交叉感染，就是讲它不会把那个细菌又带回去那个桌面上，或者是带回来我们的手上，它会紧紧锁在那个布上面。接下去还有很多人问的是你们说 Norwex 布可以省钱是真的吗？省钱怎么样省钱？会贵吗？就是关于它价钱啊，有人问类似这样子的问题。好，其实 Norwex 的布我觉得它的价钱是偏高，再来为什么偏高又可以省钱呢？其实不止省钱，它不止可以省钱，它可以省电，可以省水，还可以省时间，就是在你做清洁的工作你可以更快速，因为它只需要用清水就可以把细菌抹走，就比如抹地啦，我们放肥皂水抹了一轮，如果你对抹地水的挑剔的话，通常有些人会再过多一次清水，所以可能你要做两次工，但是我们用 Norwex 的布，我们就用清水然后抹过那个地皂，它不只可以抹走细菌，它还可以很安全的让你的孩子在地上打滚，就算你的孩子会摸了地上然后再把手放进嘴巴里面，你也不用担心，因为地上是没有任何的化学的清洁剂的，所以我觉得它不只可以省时间啊，它省钱是真的吗？我觉得是真的，因为你可以减少用很多的化学的清洁剂，
比如曼丽水或者是洗脸霜、沐浴露，你可以用 body cloth 来代替。洗碗的时候你也可以用 dish cloth 或者是 enviro sponge 来代替，你就不需要再用洗碗剂，可以省下这个洗碗剂的钱。然后还有一点很重要的就是，我觉得 Norvex 的布它可以给我用很长的一段时间，就是比如 kitchen cloth，以前我用 kitchen cloth 可能一个月我就会把那个布换掉，因为真的很肮脏，而且已经发霉了，已经很黑了那片布。但是 Norvex 的 kitchen cloth 我用过超过一年的布，我还可以再继续用，就代表它可以在我的生活中存很久，所以我不需要一直去换那片布。所以49块的一片布，其实你用一个一年，其实我觉得是蛮省钱的。是不是所有的 Norvex 布都一定要用 Norvex 的肥皂粉洗？这个也是很多人问，然后很多人怕麻烦的一个部分。Norvex 的布是不是都要用 Norvex 的肥皂粉洗？其实为什么我们会这样讲呢？因为是我们对这个 Norvex 的肥皂粉很有信心的，它是没有添加任何的有害的化学成分在里面，就包括了荧光剂。大部分的清洁剂都会有荧光剂在里面的，但是荧光剂讲起来它是对我们身体有什么害呢？就是你用了那个有荧光剂的清洁剂来洗衣服或者是做清洁的工作，其实它那个荧光剂就会残留在你的衣物上面，然后在你穿这件衣服的时候，它会摩擦你的皮肤，它会渗入你的身体里面，长期下来肯定是有一点的伤害的。Norvex 的肥皂粉它是没有这些有害的化学成分的，所以我们很有信心，所以我就觉得它可以用在 Norvex 的布，因为 Norvex 的布有 backlog， 所以我们要保护那个 microfiber， 就不建议你们用有害的化学成分的肥皂粉来清洗这些布。当然如果你对其他的产品很有信心，就是说它是很天然的或者是很有机的肥皂粉，那你要使用在 Norvex 的 microfiber 布上面也是可以的。为什么讲 Norvex 是环保产品？环保产品问号。其实 Norvex 很多的布你可以注意到它的 label 上面有写一个 recycle，它是用再循环的材料来制成的，就好像我们的 Enviro Cloth 是用两个保特瓶，就是那种我们喝矿泉水的那种罐子，它用它的 plastic 来制造成的。然后还有我们的 mop， 我们的 wet mop pad， counter cloth 也是，所以它是尽量的在帮地球减少一些的垃圾，就是把垃圾再循环来使用。再来就是它也有鼓励我们不要用清洁剂、洗脸霜、沐浴露啊，还有 T 恤，就是它要我们尽量使用布，用布用水就好了，你就不用再去买很多的瓶瓶罐罐来制造更多的垃圾。不同的地方你可以用不同的布来使用在你的生活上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环保的字也不是这样子来讲的，其实你只要爱环保你就会更环保。还有我发现到 Norvex 它用的任何的包装啊，就包括它寄货来的包装，任何的包装它都尽量避免用不环保的材质，比如 plastic bag。 所以它你可以看到它的包装就好像我们的 body cloth 或者是我们的毛巾，它送来的时候其实只是用一张纸这样裹着而已的，body cloth 就是一片纸皮这样包住它的外面。还有它的那些瓶瓶罐罐，我发现到它的瓶瓶罐罐都是 biodegradable 的，就是它可以被分解掉，被泥土吸收的一些材质，不会让地球增加负担。产品环不环保哦，都从它的包装你就可以看得出来了。今天的 Q&A 就到这里啦，如果你们对 Norvex 还有很多的疑问，你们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我会尽可能的一一回复大家。如果有需要我可以再拍 Q&A 的影片。好，如果这个影片也有帮助到你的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然后也记得帮我分享，最后一定要帮我订阅哦，谢谢你们。